上次给大家介绍了怎么样去在家里面煎薄切牛排，对不对？今天我们来煎厚切西冷牛排。在煎之前，我们可以从冷藏里面拿出来，放在室温条件下30分钟左右，等你的温度能恢复到室温，这样的话我们煎的时候受热会更加的均匀。这个是西冷牛排，还是很漂亮的。也是一样的，就是不要用水去洗，洗完之后，我跟你说，牛排的味道全部被冲走了，就不好吃了。锅子的话，如果你家里面有专门煎牛排的铸铁煎锅或者不锈钢煎锅，就用那个；如果没有的话，就用每家每户都有的平底不粘锅也可以。烧到微微冒烟，然后呢，我们开始煎牛排。煎牛排先煎带油的这一面，转中小火，把它自己的油煎出来。在家里面煎牛排的话，最重要就是2个点，一个就是温度，一个就是时间。锅子一定要热，它才能产生非常激烈的美拉德反应，才会产生足够多的香气。时间的话不要煎太久，但这个厚切我们大概每面煎2分半钟，加起来5分钟。煎完之后醒3到5分钟就 OK 了。这边有筋，稍微给它剪一刀啊。你看，调味的话非常简单，只需要盐、黑胡椒。如果你喜欢黄油、大蒜、迷迭香的味道，你可以最后面1分钟快出锅的时候给它放下去，黄油往上面淋就好了。到这种金黄焦黑的颜色之后呢，然后我们给它拿出来放在盘子里面醒，大概3到5分钟。醒肉这个过程会让中间的汁水可以回流到牛排的每个角落，这样的话吃起来的时候口感会更好。焦褐感十足，焦褐感，中间粉红色，护得。尝一下啊，来尝一下，味道怎么样？不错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1到10分打几分？9.5分吧。9.5分，很棒，很棒，很棒，给10分。可以给我们点个赞吗？欢迎英菜不用愁，跟着山姆漏。今天我们做的是这个山姆新上的雷神之锤，其实就是带骨的腱子肉，有筋有肉，所以说做出来特别好吃。表面的血水吸一吸，搓一搓，让它更加入味。6比100的比例，加入食盐、洋葱、胡萝卜，还有这个迷迭香。雷神之锤放下去，浸泡5、6个小时以上。时间到了啊，现在已经腌好了，全部给它撒上海盐跟黑胡椒。下一步我们把这个雷神之锤煎上漂亮的焦褐色，表面一定要煎到这种金黄焦褐的颜色啊。下入提前准备好的洋葱、西芹、胡萝卜，还有迷迭香，爆香。香之后再下入1把拍扁的大蒜，下入半瓶82年的红葡萄酒，全部倒入锅里面，没过这个牛腿。小火慢炖3个半小时。2 hours later。哇！然后我们再撒上那个调料，表面再撒一点点黑胡椒粉，那再来一点这个卡针粉，抹一点这个牛油果油，烤个8分钟左右，给它上颜色。那么就是说简单的装饰一下。雷神之锤，今天我们给会员试吃一下山姆的新品韩式果香烤牛排。韩式果香烤牛排用的是澳洲板腱的部位，味道已经全部腌制好了，属于是香甜微辣的口味。回家之后也很简单，老规矩，锅子烧热，转中火，每一面给它煎个2分半钟左右，中间会有一点点筋啊，然后可以中间稍微剪几刀，铺在那个锅子上，然后受热会更加均匀。醒个2、3分钟就可以吃了。下期请客吃点啥？打在评论区。1到10分打几分8分到9分吧。煎牛小排可以不用放油，煎的时候锅子一定要烧热，烧到它冒烟为止。然后牛排放下去之后，一定要听到那种嗖啦嗖啦冒油的声音，因为它油脂比较丰富，就是油脂香煎出来之后，它就会特别的香，特别好吃。煎的时间大概5到6分钟，根据它的厚薄来决定。煎的过程中撒上海盐跟黑胡椒。牛小排煎完之后不要马上切开，给它醒一会儿，静置个4到5分钟就可以吃了。粉粉嫩嫩，非常的 juicy。再搭配上山姆在卖的亨氏黑胡椒酱，堪称完美。大哥尝一下，高低尝一下。就是在《山姆灵感生活》这本杂志里面学的，内容非常的丰富，有美食，有狮子大会冠军陈根的处世哲学，可以给大家带来很多的生活灵感。英国山姆厨房可以领取哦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眼肉牛排巨好吃的做法，葱香牛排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把牛排煎到你喜欢的熟度。我煎的是7分熟，锅子烧热，每一面煎2分半钟左右，然后2面撒上海盐跟黑胡椒，醒3到5分钟就可以了。多准备一点葱花。我准备这道菜的灵魂，红葱姜酱，这个是山姆卖的特别好的。哇，酱加热之后巨香。再来1把新鲜的香葱，1勺白芝麻。哇，米饭里面也来1勺。家人们诱不诱人？就说牛排切斜刀，加入提前准备好的红葱香酱，注入灵魂。小葱点缀一下，哇，刚刚好吃，看上去非常的诱人。
怎么样？想不想吃？葱姜味特别浓，很香，很好吃。 1到10分打几分？10分吧，这很好吃。赞。